山兔耳台风带来的超大豪雨，十月三号晚间到十月四号清晨，在基隆造成多处灾情。民进党基隆市议会党团为此特别召开记者会，对基隆市长谢国良决定十月四号正常上班上学的决策提出质疑。以我们仁爱区来讲的话，龙门里是红色警戒，但是在六七点发生什么事情？环保局天外天的垃圾场发生土石崩落，十几台车全部滑到边坡下去。那六七点市政府发生这么严重的灾情，八点还是宣布要正常上班上课，市长没有掌握这一个灾情吗？这个是在我们二信中学下方的立德路口，在两点的时候水深已经高达了将近要半个轮胎以上，甚至到早上七点的时候，这个水完全都没有消退的一个现象，导致基隆市非常多的一个学生跟家长都必须要涉水而过才能到学校来上课。但我今天讲的，其实全基隆市不只是只有二信中学而已，更有非常多的一个地区都有严重的积淹水，甚至是道路中断的一个现象。德和国小校门前水倒灌成这样，所有的家长甚至是徒步的小学生，有的学生他们看到这样的水原地折返回家，直接跟老师请假，获得了一天请假，然后家长要冒险涉水过去载着小朋友进到学校里面。我想我们就想要问一件事情，民众都在对我们所有的民意代表询问，星期三都能放假，为什么星期五不能放假？星期四晚上，星期五一整天，整天整暝都在落大雨。所以我们不禁要问谢国良市长，你看着窗户外面好大雨下成这样，你都没有一刻一丝一毫的怀疑自己这样的决策没有什么问题吗？难道你没有任何悬崖勒马的机会吗？身为最高指挥官，你随时都是你的机会。对此，基隆市长谢国良也正面做出回应。我们从十月三号的晚上十点到十月四号的上午九点，我们其实一步都没有离开过应变中心。那我们也时时盯着的雨量它所每十分钟的一个跳动。那我只能说，就是未来我们在于跟气象署的沟通，以及因应这个剧烈天候极端气候的变化，那我们会更有弹性的看待未来的一个政策的一个宣布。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张启腾采访报道。